恭请法王圣尊莲生活佛为于护大众做万佛手无极眼瑶池金母的灌顶及瑶池金母总持灌顶，还有皈依灌顶。Om
过来接受灌顶，灌顶即将要结束了。顶礼根本的所有上师，谢谢师尊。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感谢师尊慈悲赐授灌顶，谢谢师尊。Hello everyone, we still miss one translator receiver. If you have a translator receiver, please turn away. Thank you.师尊辛苦了，感谢师尊加持，师尊大加持，爱你，阿里，爱你，爱你，是真加持，我们爱你，快康复啊，师尊！长生法轮讲完，康复啊，师尊！